下一组的选手准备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沉默的嘴唇还留着泪痕，这不是胭脂红粉可掩饰的伤痕，破碎的心灵流失了多少的情，弥补的谎言，偿还的借口，我不会去当真。爱的心路旅程，只能够你我两个人，不可能是我独徘徊，也不可能伤人心。你可以去找新的恋情，也可以不留一点音讯，但不要用偿还做借口，再让我伤心。爱哭的眼睛，让泪水染红，要多少岁月时光才遗忘这段情？脆弱的心情还留着你的伤痕，弥补的谎言，偿还的借口，我怎么能相信？爱的心路旅程，我曾答应你牵引，这只能说我太多情，不该埋怨你无情。我曾经耐心听你表明，也已经谅解你的苦衷，请不要用偿还做借口，伤了我自尊。爱的心路旅程，只能够你我两个人，不可能是我独徘徊，也不可能伤人心。你可以去找新的恋情，也可以不留一点音讯，但不要用偿还做借口，再让我伤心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寂寞的无聊消遣？香烟映成一道光圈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，笑得多甜。开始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谁都以为热情它永不会减，除了激情褪去后的
那一点点倦。也许像谁说过的贪得无厌，活该应了谁说过的不知检点。总之那几年，甘心的理性那一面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恨情欲的一点盲点，不至于出那么明显。女孩统统让到一边，这个里的细微末节，就算都体验，若想真明白，真要好几年。回忆着那一天喧闹的喜宴，耳边响起的究竟是序曲或完结篇。感情不就是你情我愿，最后爱恨扯平两不相欠。感情说穿了，一人斟酌的一人去见。男人大可不必百口莫辩，女人实在无需足就可怜。总之那几年，你们两个没有缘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寂寞的无聊消遣？香烟映成一套光圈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，笑得多甜。傻傻两个人，笑得多甜。下了雨在听海盗的传闻，普罗旺斯才是一次 OK， 现在大家所来到的地方是我们的 Star Market 官方中文歌曲的海选房，我是今天的主持人 Michael， 谢谢我们的艾丽儿还有我们的金鱼宝宝啊，带来这么动听的歌曲。OK， 来，接下来我们现场的朋友、现场嘉宾来，我们先给荧幕一点的空间好吗？好，来，我们的分数已经出来了，然后来恭喜我们的艾丽儿13.5分，来掌声鼓励一下。来，接下来我们的另外一个选手的分数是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金鱼宝宝的分数是12.28分，掌声鼓励。哇哦！恭喜我们两位选手！哇，节目真的给他精彩，真的给他紧张万分哦。OK， 来，现在时间呢是晚上的8点，给他44分。我是你们的串档 DJ Michael。接下来欢迎我们的 Kiki 以及我们的玉珍带来的《又爱又恨》，还有《亲爱的小孩》，掌声鼓励。小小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朋友的一
经离去，留下了带不走的孤独。漂亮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弄脏了美丽的衣服，却找不到别人倾诉？聪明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遗失了心爱的礼物，在风中寻找，从清晨到日暮。我亲爱的小孩，为什么你不让我看清楚？是否让风吹熄了蜡烛，在黑暗中独自漫步？亲爱的小孩，快快擦干你的泪珠，我愿意陪伴你走上回家的路。亲爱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朋友都已经离去，留下了带不走的孤独？亲爱的小孩，今天有没有哭？是否遗失了心爱的礼物，在风中寻找，从清晨到日暮。我亲爱的小孩，为什么你不让我看清楚？是否让风吹熄了蜡烛，在黑暗中独自漫步？亲爱的小孩，快快擦干你的泪珠，我愿意陪伴你走上回家的路。有沟通反正你都不会管，让我一个人慢慢地遗憾。我的心你不要就请快还，别说不肯不情不愿不甘。如果我已经是你的负担，想离开其实真的很简单。爱上你让我变得不勇敢，到底太深太浅太浓太淡。等你留你却又要放弃，等你留你却又要放弃。
不敢忽悠，不再忽悠，怕太忽悠留不住。要走请快走，有爱又有恨，有爱又有恨。I love you, hate you。好听的话早就已经说完，有谁肯和我海枯石烂？我的心到底何曾是愿意还？到底不恨不争不不甘？等你留你却又要放弃，等你留你却又要放弃。不敢忽悠，不再忽悠，怕太忽悠留不住。要走请快走，有爱又有恨，有爱又有恨。I love you, hate you。哇！等你留你却又要放弃，等你留你却又要放弃。不敢忽悠，不再忽悠，怕太忽悠留不住。要走请快走，有爱又有恨，愿你多你偏偏又怜你，愿你多你偏偏又怜你。不敢忽悠，不再忽悠，怕太忽悠留不住。要走请快走，有爱又有恨，有爱又有恨。I love you, hate you。喔喔喔，耶耶，哈啊哈啊，Alright，现场朋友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 Star Mark 官方中文歌曲海选房，我是今天的主持人 Michael， 谢谢艾丽儿，谢谢金鱼宝宝，还有我们的佑静以及我们的 Kiki。OK， 接下来呢是我们的评审老师讲评的时间，来各位现场的朋友不要给他离开一下，来我们欢迎有请我们的彩彩老师来看彩彩老师怎么讲，紧张喽。好，这轮的部分呢是 Kiki 的分数总分是 13.58 分，然后我们的东佑真呢总分是 12.59 分，相加分数，今晚几点睡家族的总分是 27.08 分，回音家族的总分是 24.87 分。那我们恭喜今晚几点睡获得我们的晋级机会。那我们把麦序交。哇哦！恭喜恭喜！刚刚我们唱到名字的朋友，OK， 再次的谢谢大家。OK， 不管有没有得名呢，反正我们今天来参加的众多的选手里面，你们都是受到肯定的，都是所有里面最不一样的歌手。OK， 来，接下来欢迎我们这一组的选手，来，准备好了吗？可以的哈。来，准备好了，跟我们 Michael 讲一下加一好不好？可不可以？大家心情都是非常的紧张的哈。All right, OK。
好，来，我们接下来把我们的宝贵的时间交给我们现场所有的选手们，来掌声鼓励一下，谢谢。